4个姨今天都搁这嘞，你这个金砖要分不公平啊！他们4个的闹矛盾。这2天就要去外地了，所以说今天趁着俺小姨、俺大姨都来俺老家了，去俺老家给他送点吃的、用的东西，然后我们过2天要出差一段时间。搁老家见不着俺了，过2天。不要想俺。看你中午搁家咋吃吧？俺选咋吃我想咋吃咋吃。想吃啥做啥了。想吃啥做啥。姥姥，好几天不见了。看见了，看见来了。好几天不见，想我吗？想我吗？好几天不见了。那想你啊，昨天就想你。我过几天我要去外地了，我说今天来给你送点好吃的。上哪去了？上外地。去，你去不？你还说去不去？那你就别管去哪。还拿东西，给你拿的纸什么的，用的东西嘛。拿啥呢？哎，给我来，这是啥了？您真是，你知道俺今天来哪里？特意来给俺做好看的。是的，俺就打算今天要来的。你大姨到飞了，他说他今儿来。你又说人不巧，你小姨今儿愿来。我就知道恁搁厨房嘞，我猜你没出来拿东西，我就知道恁搁厨房。你那菜嘞，我刚买没切过里头。这完了我外爷给摘的葫芦看。俺小外爷老要给我说媒，的。就是俺爸妈的媒，这就是俺爸爸妈妈的媒人。那我跟你说，你愿意不？同意不？我不着急嘞。不着急。你说个好的，门前户对的，能知道疼人的这样。又开始了。这是俺妈炖的红烧肉。点我来了，他嫂子来了。不是的，这个红烧肉挺好的。你看看，好不？好了很，做肉样不？要是不带炒的都是我干的，都是我的锅。你应该说不动锅的，你应该说素的都是你的。是不动锅的，不是说这个也是荤的。这算是荤菜吗？对，你说这个也谁来啦？谁来啦？会走了。这个就是大姨家里的孙子。都开学该3年级了。哎，这个是大姨家的孙女，这个是大姨家的孙子。哎呦，你看走吧，真快，他都会走了。你看为什么呀？谢谢你。哎呦，你看孩子小孩有用，这几个姨都吸引过来了。你看这个，谢谢你什么？谁给你的爹？羡慕的很，羡慕我的弟弟。天天我弟弟咱把急得呼呼的，抓紧。Hello，这今天搁园里边送的，园里边塞的。给姑一个，给姑一个。哎呀，谢谢。不叫来。行嘞，行嘞。他不叫来。到底对了几下？但是2下不一样了。尝尝哪个口味好吃？这个真的好新鲜。这个是，哎呦，这个也不孬。这个好像玫瑰香。麻酱那个。这是俺大姨带来的瓜鱼。你看，哎呦，你看俺妈整的太俊美，双眼裂皮的都是。这边没钱收到的。没带手套子，怕啥自家人吃。对呀，你看小姨。没人嫌弃你，就没人嫌弃，不会嫌弃的。我手洗的很干净。哎呀，我留一个，给我留一个。别出来一个，拿出来也不拿人对吧？我们最喜欢吃这个，这好吃。兔子先吃饱。咱小孩的特色。我给那老公子给他娘备一块，就得尝尝。老你尝尝。你这个面皮这个不辣的，老板你吃一个不辣的。吃一个不辣的面皮。我你们以前好看了。咋弄呀？太瘦了。哎，我不相信你的话，真的。那该信的信。话家话。俺老哥不是压力呀，还问一遍，你之前手机也照样说实话，这之前手机。但是我炖的红烧肉，搁家炖炖着没气没有气了，这里我说怎么是那个颜色的？对，没有气了。人都说俺几个姨共同长了一张脸说的，这是大姨，二姨搁那边嘞，这是三姨，来三姨。三姨，这个都认的。三姨，来吧小姨，谁跟谁最像啊？谁跟谁最像？一个人长一个样，看起来都像，一个娘的话，你看都像。
我的天嘞，这一锅绝了！对对对，就是的，这太好了。面传头的能听懂啥意思不？面传头腌上了，不叫。这都是干根儿。太好了。人有好多是缠在这个发面小饼里的。下边2个，小爷才不下边3个最。你的金砖拿出来，回来看分给谁？啊？金砖拿出来，看回来分给谁？我没有了，你哪里了？叫你弟拿走了。哎，就俺弟个爷了啊！我看弟拍视频，你说我让我拿走了，我拍视频，他说让俺弟拿走了。想俺舅你就直说。我跟你舅留了，不给你。说实话了，看，跟你舅留了，我都不给你。你拿出来，你拿出来搁哪来？我说拿去，我没有，我不拿了，拿你给我抢走了。看你这块金砖到底给谁吧？花落到谁家？不给你，一家子一家子可怜1块。那分公道不？还得分大家。你俺4个姨今天都搁这来，你这个金砖要分不公平啊！他们4个的闹矛盾。那你舅舅咋弄啊？一般4个1分。你要知道都不给你。俺就早都知道。你舅舅的都是我的，你不要分。都他的。到底弄哪去了？你金砖。我找不着了。不是你偷走么嘞？咱回家闺女这边我找哪了？又找不着了。你找不着，这边偷走了，不着要了。你拿丢了，你说咋弄？你丢不要分了。丢了。你老说的给承认没了，给你弟弟了。脑子记不住。好了，搁哪来？搁不是了。那你也得给你弟打架去了。俺不要打架了，你给你弟打架去。不要打架就完了。这弄哪去了？弄哪去了？你到底拿没？找不着了。俺老给我了，知道吧？要不然你分出来再嫌你管给他几个。对，老弟啊，金砖都给你了，俺不要多，一人1000块钱就足够了。你说的是，哪搁哪边是？我今天回我看了去。人家小你看过？哎呀我2盘水，现在自己没有，你看人家的。俺也过过再学去。我姨，你坐这来吃吧。我找俺吃个面门。那现成的地方，你现成的吃好吃，你坐这坐着不吃。你不坐，你在这儿。吃饱了坐这儿坐着。好吃不？打招呼。一个不好吃。